我放在网络上面，大家有听吗？喜欢吗？那接下来会让你们颠覆你们思想，也不会啦，其实。好，没事。热了。那让我调个音。好，这首歌谢谢大家来。然后，这一年里面我很常写日记，很常记笔记本。然后我昨天还画了一幅画，你们猜这是谁？猜不出来对不对？这是我的自画像，不像吗？好，我很常这样子画画，然后很常写东西，但是我都不知道要寄给谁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这首歌要送给谁，可能送给我自己吧。那希望也可以送给你们。然后希望你们也可以找到一个你们心里面可以写信，可以告诉他任何事情，跟他分享一切快乐、伤心、悲伤，所有的事情都可以跟他分享的人。所以这首歌叫做《署名给》。陌生的土地适合抗拒逃避，在哪里定居？见到一封未署名的信，突然就像被剥夺能力，失去双脚，无法前进。这里感动我的生命，随着潮汐依附着呼吸，它的气息就像太阳升起之前天空弥漫着的雾气。即使你已离去，在遥远的国度里。
谢谢。